今天呢，想要和你们分享一下这个发量爆炸的复古羊毛卷造型。先把头发分上下两区块，用这个13毫米的这个细卷棒，从后面开始，然后把它向上绕。要从发根开始向发尾的方向绕，然后卷发棒记得一定要是竖着的。卷出来呢，就是这种很复古的小卷。其他剩余部分的头发呢，也是一样，从发根开始向发尾的方向竖着绕。这个卷发效果就还蛮80年代的，很复古，我觉得很像妈妈那个时候的卷发。然后刘海的部分呢，也是一样给它卷好。我觉得长一点的刘海卷出来会比较漂亮。把剩下的头发呢，也是这样子卷好。为什么是绕在卷发棒上，没有用卷发棒上这个小夹口呢？是因为这样子卷出来呢，它每个卷度都是一样的。如果用这个小夹子去夹的卷的话，我给你们示范一个，它夹出来的效果呢，就是那个卷卷是非常非常小，而且很直的一个怪怪的卷发，所以一定要用绕的哦。我加速把剩下的头发全部都卷好，卷完之后呢，一定要记得把手指插进头发给它拨拨蓬松，这样子一个发量爆炸的复古羊毛卷发就完成啦。当然这个发型我们做一些复古的造型也是非常好看，比如说我们随意的拿出一个丝巾卷卷卷卷，然后在头上打上一个结，然后再戴上一个墨镜，我觉得就还蛮复古的，真的蛮港风的，很有80年代的那个味道，你觉得呢？第二个发型呢也是很简单，就是头发中分之后呢，眉峰的位置向后分出一个小区块，然后用小夹子给它夹一下，复古的羊毛卷简单的打理一下就很洋娃娃。第三个造型呢就更简单了，就是中分之后呢夹上一些糖果色的夹子，怎么说呢，就是那种甜甜的复古时髦，赶紧去试试吧，羊毛卷真的是太显发量了。那今天的分享就这样，拜拜。